每天不读书，还有会不会抗议？你逼我！嘛，你开下 V， 唔对，就唔是在做生的。要会周杰伦，表演就会开始啊。伊老人强用好唱歌，陈建宇，总比伊起个摸摸乱走啊好。相信这个孩子，你相信我。觀眾朋友大家好，非常收看基本嘅福氣女呢個節目，家下大家看到短短片呢係呢客家電視度新嘅27擺兩到9點推出嘅新界電視天然無音歌手，紹介俾大家。因為當翻伊就啲繞牆道，你劇中嘅主角啦，突然呢就節目地度啦，大家咧打嘴鼓，大家都俾人記得一開始咧繞牆嘅，係呢個方一成分享。Hello， 大家好，我是范业生，很开心来到这里宣传我们这个苍蝇歌手的宇宙唯一也是第一次的宣传。对，正确，掌声。跟那个要讲嘅係廖俊宇嘅突然巴西分享。大家好，我是巴西，我是巴西真假。导演，你刚刚那句客家话学多久？3个月呢。3个月是30秒还是3个月？而且我的导演真的很性格，一般一看到导演说，导演你今天有先梳妆一下你的头发嘛？哈。很久今天15分钟。他这个是难得头发有洗过，很顺的。对，今天是顺的哦。在拍摄的时候都不是这样。真的吗？因为我常常都觉得巴西导演就是一个很性格的导演在现场，是吧？吼。我们其实有太多的秘辛可以讲，先等等哈，等一下后我们聊的完全跟这个电视电影无关。一个提到台高的小改黑聊，所以天启天阳的片名就是《苍蝇歌手》，非常的特别。然后范哥在里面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在海报也可以看到你。是，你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在里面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就是苍蝇，不是，饰演的是歌手这个本身对是一个开着5台车。然后到处在这个各大宫庙或者是市场，有需要我的地方，有需要表演的地方，然后我就去表演的一个歌手。那这个汉星呢，名字叫汉星，他是曾经发过唱片的一个唱片歌手。那后来因为一些原因，然后他不再那么受欢迎了，于是他就走回自己喜欢唱歌的初衷，然后希望借由唱歌再找回，还有借由这个巡回整个台湾岛各个宫庙市场去演出，然后希望能够找回自己对音乐的那种热情，对初衷这样子，也想为自己的人生下半场找到一个新的目标，是，大概是这样。然后在海报有看到一个小男孩嘛，对吧？所以你会在里面遇到一个小男孩，会有一个，我们说公路之旅好了，对，就是一个老男孩跟一个小男孩的，就是一段旅程，是，然后互相疗愈，互相学习。那他找到他的生活方式，我也找到我想要得到的东西，这样子一个过程。那问一下，你喜欢这个角色吗？歌手吗？当然了，或是说汉星。当然。对，因为范哥其实演戏演了很多，对，然后这1、2年有很多新的作品这样，然后在这个电视电影里面，其实是一个跟大家想象比较不是大家会想象的一个角色，所以才会问说，那你喜欢汉星这个角色之余，你自己是喜欢的？喜欢，因为其实他很简单，他的生活很简单，他就是车子开着到处去走，然后除了表演之外，他就享受生活，看看风景，然后他可能也在大自然里面，就是天空当他的被子，然后对，就是在各个自然环境里面生活着，对，所以他是蛮享受他这一段旅程的，所以他很自在，他也不用太去顾及别人的眼光，然后也没有太多生活上的压力，对，就活得一个很自在的一个人。是，好，我觉得这是汉星的角色啦。其实汉星大家内心，因为我有先看到蛮多的画面，所以对于汉星来说，其实内在还是有一块空缺，就看着跟这个小男孩的这个公路旅行里面那个空缺有没有相互弥补。所以我们先导演要不要简单讲一下这个剧情？感觉上刚范哥已经讲蛮完整了，对不对？没有啦，我就讲的是我部分而已。其实我们还有很多其他角色。是，导演帮我们介绍一下。我觉得苍蝇歌手顾名思义嘛，就是
我们范哥是歌手的部分，对，那苍蝇的这个部分就是由我们另外一位小男孩博智来扮演的一个佑恩这个角色。对，那佑恩他是受妥瑞症这一个症状就是影响的，在他的日常生活里面，其实妥瑞症是影响他很大的一个男孩。对，他一个迫不及待想要离开小镇、离开自己熟悉地方的一个小男孩，刚好遇上一个就是习惯于勇闯天涯的一个老男孩，对，然后2个人一起出游的一个身心之旅啊，对，大家一个晋升的一个成长之旅，对于我来讲，对，所以在海报也看得很清楚，所以要不要偷偷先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是苍蝇？苍蝇哦，这个。某一次吃饭的中午传来片名，不知道怎么办，想说电脑上面刚好蚊子在飞，要不然放苍蝇歌手。没有啦，我觉得苍蝇是因为我们想要去形象说妥瑞症，因为其实我们制作人的2个小朋友他就是妥瑞儿，那所以我们在讨论的过程里面，其实他们在妥瑞这个症状在发作的时候，其实有的时候会很像。耳朵会有一个异音，就是很像嗡嗡嗡嗡那种耳鸣声这样子。然后我们就拟态说，那如果你这个小男孩要带着一个妥瑞的印记，那会是什么？然后我们想说，用苍蝇声来代表他妥瑞的这个状态。对，然后其实英文名字也写得很清楚啦 ，Tea Talk， 对不对？其实就是很确定的，刚才像导演讲的那个剧情这样子。所以其实除了这2位里面，当然还有其他的角色，对不对？像里面还有一个老师的角色，像海蒂老师，这一次也是一个新的角色在里面，对不对？这也是蛮特别的。然后是不是小男生里面还有一些同学？对，所以我蛮多在学校的一些画面这样。对，不过最关键的事情是会看到很多汉星跟佑恩的公路之旅。是，对，所以我是真的看到蛮多宫庙的，然后也有蛮多的演出。我觉得这个设计当时是怎么会觉得要这样的一个设计？我们有一个很大的舞台车，然后把它展开。对，它真的给人家在视觉上面非常的不一样。对。因为一开始我们的想法是说从市场出发，对，但是我们觉得说，如果以汉星的个性，他如果是可以四处巡演，对，那配一台舞台车这种很台湾在地文化的感觉，好像飙那台卡车还不错。对，所以是范哥自己真的有开，你真的有开，因为看起来很潇洒，跟你过去以往那些潇洒应该是不一样的潇洒，对吧？不一样吧，就是汉星这个角色，他是经历过很多事情，已经人到中年嘛，然后也是在寻找一个新的人生方向的那种，有点故作潇洒了，但是在这个潇洒当中，再去寻找自己接下来的方向这样子，对，蛮好的。那我要问一个问题，就是当时导演一开始决定这个角色的时候，就是先想到范哥，对吧？对啊，因为就觉得你这个笑，因为就是大家一排起来就觉得那就是范哥啦，就是因为对我们来讲，范哥有多文化的混搭嘛，就是又原民文化又那个，然后又要在客家要用客语演出。等一下，这个很难吧？这个很难吧？主要是要潇洒啦。对，潇洒先达到。潇洒这个特质，对，应该是潇洒，对，应该是这个。哎，不过是真的，一开始我们在讨论角色的时候，的确他们第一个提出来的话，就是他们心目中的第一人选就是范哥。对，然后但是那时候我们就在想说，哎，范哥也不一定会答应。为什么呢？因为那时候大家的压力会觉得说，不是范哥的潇洒而已，是要讲客家话，然后又要唱客家歌，我们就在想说，一般人会愿意吗？所以范哥那时候导演找你聊这个角色的时候，你有考虑很久吗？心里有稍微挣扎了一下，但是心里又有另外一个声音，就是其实，每一个戏剧表演，当然都有它的挑战性，可是如果再添加一点另外一个层次的难度的话，我觉得这个挑战性对我来讲更加的吸引。因为如果只是讲平常熟悉的语言的话，其实我们在练台词、背台词上面是相对轻松的。那如果今天有一个新的挑战，我就觉得好像会更有趣。对，因为对一个表演工作者来说，我们必须承认，就是说，其实语言也是表演的一部分。对，但是对于大部分的演员来说，有时候他要诠释一个角色，但是他要学习一个新的
完全陌生的语言。那也许我讲客家话，讲客家话，被吃到讲，就是我的母语。可是如果今天我要讲的是完全不同的语言，例如说像泰语或是印尼语什么的，那对我来说真的就只是一堆音阶。对，所以对你来说，你这方面你后来决定要接的时候，就决定要放手去克服这一块。对，因为我自己也在想说，如果制作方都没有这个担忧的话，其实我提前给自己设限也没有意思嘛。既然他们制作方是不会有这个担忧的，他们都敢来问了，那如果假设我答应了，那就是我们要一起去克服这件事情嘛。当然一定会有克服的过程当中，一定必须得下一些苦心，花一些时间。这当然，每个演员在做事前准备都要花时间做功课的嘛。可是我很惊讶，因为我们有看到一些片花，就像刚刚看到一些小的影像，就范哥你客语讲得很好所以其实你是客家人嘛，对不对？所以你到底是说真的还是说假的？因为所有人都说你讲得很好。你想说这是一个迷药，是不是？对。因为有时候你跟表演工作者，他就说，我想听实话这样。对，我是真的觉得讲得很好。对，因为那有时候语言是一个语感。对，其实不是一个发音，就它不是一个 pronunciation 而已，它其实是一个语感，一个感觉。对，那应该是可能演技也有啦，就是假装说的很像是自己的母语的那种感觉。对，那个要很大的自信心的，你知道吗？那个表演其实内心很空虚，但是演得很自在。真的。对，你会做很多笔记吗？例如拼音或什么的？来不及。来不及。其实制作单位这么坏。制作单位有，他们都有给我那个罗马拼音的那个台词脚本，对，但是现场还会改。对，所以我基本上我就是顺畅的练习几次，大概的熟悉，然后现场再去调整。真的很棒所以感兴趣朋友其实很有动到升起嘅故事，大家先聊下，你等下就再講。愛希望你愛意奈為有思戀期卡沒什麼氣用力呼吸黑夜到黎明被現實隱形埋名不如奮力對抗命運 Wake up, wake up, wake up 熱血流過心臟 Wake up, wake up, wake up 血液翻身的光 Shut up, shut up, shut up 擊敗所有的謊 You make me high I wanna fly Oh, oh, oh 痛快活一場 Oh, oh, oh 痛快活一場 好，刚才躺太太够 Q， 就是我们这一个甜喜甜香的主题曲《咸鱼》，对吧？先问一下范哥，你会觉得好唱吗？其实我觉得很好听，也算好唱啦。可是因为其实，在戏里面是我老男孩跟小男孩要合唱这首歌，对，所以在两个人在可能声音特性上面就会需要一些调整跟融合，对，所以会比较两个人都会相对比较辛苦。我是觉得这首歌听起来，我觉得很好听，对，没有错。然后我觉得很热血，对啊，对。然后他的歌词也很热血，对。然后他其实讲的也就是这个老男孩跟小男孩的一个心情。他写的当然因为歌词本来意境就比较美嘛，我到底是谁？我到底应该要去哪里？但是不论如何我们都应该我觉得
对于成功的定义，并不是什么才是成功，或者是什么才是好，但是只要我们自己觉得那样子是我们想要的方式，我自己在歌里面体会到的意境是这样，所以这是我觉得很棒的地方是，聊出填喜填然，我们还有一首这样的一个主题曲，然后这也是为什么特别找范哥的原因，对不对？你看导演的表情，你想要一鱼两吃，就是这样，就是又可以有一个很棒的表演，然后很潇洒，但是又哇，刚好又可以为我们的主题曲献身这样子，所以这是当时也是找范哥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因为我们在讨论剧本的时候就很确定我们会有一个这样的主题曲。对，音乐这个元素应该是这个片子里面蛮大的一个重点。对，好哦，这是我们的主题曲，我们非常期待哈。但当然还有里面其他还有听到范哥唱别的歌曲，第2首曲子。不过我们再回到这个剧情来说的话，其实我们这里面其实有提到一些妥瑞的题目，导演这边在处理这个题目的时候，其实也是要特别小心。对，真的，因为很多时候其实大家都有遇过妥瑞，但是你说我们要很具体、很公平的去展现出妥瑞的症状，然后又要符合剧情，其实我们花蛮多时间在找到一个好的方式。对，所以其实在这中间，妥瑞对我们来说比较像是一个媒介，对，而不是去讨论这个题目的本身。是，因为我觉得跟妥瑞的本质很像，因为它其实并不会去影响周遭太多的事情，对，它比较属于是跟自己的功课嘛，对啊，那我觉得反而像我们苍蝇歌手，我们让他带着这个问题，那我们不用特别去看这个，就很像妥瑞这个症状，对于大家来讲，都是很习惯但不了解，对，然后所以看完之后就大概理解他是怎么样去面对自己，或是怎么样去做一些和解，比较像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是，对，好，我觉得这个是在这里面其实可以看到的另外一个题目这样子。那刚刚我们在上一段的时候有讲到学客语这件事情嘛，哈，还要唱客语歌，所以范哥你唱客语歌的时候也只是学发音吗？你应该很认真知道他句子的感情吧？当然知道，因为他有中文翻译嘛。对，那肯定知道句子的意思。那其他就是去掌握那个咬字要清晰，要正确。我为什么会特别这样讲？是因为我们听你唱客语歌，你真的唱得很好哎。我说的不是唱歌这件事情，是对于唱客语歌这件事情，用客语来唱歌这件事情。OK， 对，真的是诠释得非常好哎。只能说可能比较会模仿，我就模仿那个罗老师唱的东西就对了。我觉得范哥这一部分真的是很棒。所以说到这边是客语歌跟学客语，对不对？那我们这边有3个纸条，很少。这个企划跟我讲说，哎呀，我们要来考一下我们的导演跟我们的范哥，像客语还记得多少？其实我有略略看了一下题目。看到这题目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很过分，因为这真的简单到根本就不是在考试。该不是安之 C 那种？没错，差不多是这一种。我这边抽到一个题目，其实是我先念，然后你们先听听看。你按讲。你怎样？而且你们可以讨论一下，考试可以作弊，可以。你按讲。好想叫客语老师哦。你们有没有听过以前那个罗哥？对，他有一首歌叫《谁没按讲》。对，那所以按讲是漂亮吗？好像是。5、4、3、2。题目是什么？你按讲的答案是你漂亮。漂亮。我觉得按讲。对，而且我在戏里面也有讲到那个，对，我觉得最棒的地方就是你们刚刚2个深情的讨论，真的是非常的感人。对于一个这么简单的题目，2个深情的讨论超级久。我们装一下。他们刚才不然表现的好像没有难度，我们演的。很认真的，时间差不多，我要猜出来。而且他们都说出罗哥有首歌叫《谁不会按讲》，然后我想说啊，糟糕，答案呼之欲出。他们说所以按讲是什么？这2个人，好，这个。这个真的我要念喽。出头夫，会的先等一下，你会了对不对，导演？老师，你先等一下。好，你等一下再说选我。范哥，你知道吗？我知道，我对戏的时候，里面刚好有这个台词。好，那我们要一起讲，1、2、3。臭豆腐。真的是
制作单位蛮用心的啦，就是用一些很适合增加在信戏心的里面我会听到的，或是我会用到的台词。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出这种在答错，我觉得就是等于拍完戏就全部忘光光了，就是还给老师。全部都还给老师。其实95%还给老师。好，这一题我觉得大家一定要认真听。我先讲一下海陆枪，因为在戏里面讲的是4线枪嘛，对吧？就是范哥学的也是4线枪，然后我先讲一下海陆枪，所以不会没关系，我会再讲4线枪。霸戏，哎呦，4线枪霸戏，你刚刚那自我介绍了，太改后我还那是广东话，你刚刚那是广东话，霸戏，你刚刚那罗海是广东话，要不然呢？矮黑。太改后矮黑霸戏。你看，你真的是刚才学完它就忘记，所以没金鱼脑，不好意思。对，所以这个是头让改喵啦，对哈，就是因为是吧？对，是嘛哈。哦，你刚刚应该有听出姓你的名字对吧？有。好，这个是从我们制作人在棚外真的笑很大声呢，影响收音。对啊，我们这样子是好，大家不要怀疑，就是那不是我们3个人的声音，是外面有一个人在笑。那我们问一下，除了我抽这3个题目之外，我很想要知道你们自己有记住一个你印象最深刻的客语吗？想不到吧？我有一个，因为它很难发音。用版啊，那个用。好，我知道答案，导演知道吗？用版怎么办呢？对，昨天刚好在上字幕那一趴有上到，对，这很难对，用版，对我觉得很酷哎。好，我觉得范哥你真的很棒哎，还是有记得1、2个字。对，我你刚刚在准备要问的时候，我就其实有点紧张，疯狂的回忆。对，还好昨天有去配音，啊用，很好。好，我觉得这是客语的部分。我想问一下导演，在导戏的整个过程当中，我们刚刚讲一个困难点是客语，你觉得这整个对你来说，你觉得让你来说比较困难的地方是什么？你遇到范哥，对不对？你又不用担心，客语又好，又会唱歌，然后表演也很棒。你觉得对你来说很困难的地方？很困难的地方就是他们演得很认真啊，我们在旁边看，就是其实刚发生什么事这样子。这是什么意思？他就是不知道我们说了什么，演得很认真，然后不知道我们说了什么。我想说很认真，然后也不太想喊重来，但无从批评，无从推算起。而且导演喊这个，对，而且导演他说完了吗？对。啊，看，看一下，老师过来听一下。然后过来问，然后范哥，你刚刚有说错词吗？他说他也不知道。我怎么知道？老师也没讲话，要不然下一科好了。导演，你确定你要这样？你确定？没有，我懂，因为你如果不知道他讲什么，也不太知道那一段台词他的情感的表达是不是对的。对，就是说我们其实，在文本都知道就是他们要讲什么，要做什么事，但是他真的呈现出来的时候，其实比较难的是说，我们的感觉对了，跟听得懂客家话的人，他听完的感觉，我们是不是？你好像在一个客家元宇宙里，对不对？然后自己不在那里，没有护照在那里面，你知道吗？而且更重要的事情是因为你这一次合作的伙伴摄影师 Kishi He 外国人，对，然后你们用西语沟通是吗？对，然后或者是英文，对不对？对，然后这又是又要跨一层。对，然后剧照师也是讲英文，对不对？他讲葡文，他是波多黎各。葡文，对，然后范哥在里面一下华语，一下阿美族语，然后一下又客语，对不对？对。所以你们什么意思？你们？对啊，我就想说这句有什么意思？就是这个剧组是什么意思？不想沟通是不是？对，因为我们如果不这样拉这种比例，会变成是我们不懂嘛，对不对？如果我们自己讲我们的，换大家不懂，那是不是整组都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哦。对，就是你心机好重。你们对戏的时候，他听不懂，他觉得还好，反正我们在跟摄影师沟通的时候，你们也全部都听不懂我们在讲什么。平衡一下。我以为我已经够幼稚了，想不到比我还幼稚。可是我觉得你们联合起来其实是排斥你们制作人。制作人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因为现场他最忙啊，只剩他听得懂。对，所以我觉得你们其实就是在弄他的，是不是？就是在弄你吧？你看，就是被弄啊！你就是因为他想说葡语他也不行。听不懂，对，然后西语他也不行，但他有跟我讲，拍完这部戏他可以要去考托译。他说的，哪来的自信？他哪来的自信？哪来自信？好，我觉得这个是困难的部分。其实他越动圣起感故事，他跟他聊，还你等下长来讲。
众欢迎老大家来小解读新年27拜六晚不到9点6一出天时天然无云故事为老大家来分享。今日来到节目地度假系理解主角范逸臣、范哥跟投篮巴西，我被你们影响，我可叫大姐了，好帅。好，你知道我们来到这边，就是除了让台高的小改不已经够修呀，所以天喜天啊，最重要的事情，我们有个单元叫“又被给他讲”，就是问完题目之后不能想很久，要赶快回答。但以我对巴西导演的了解跟范哥的了解，你们应该是完全都不用想。对，好，我就先问第一题，两个人都要回答。好，范哥先回答。你喜欢？这是范哥的题目。你喜欢人家说你很会演戏，还是喜欢人家说你很帅？很会演戏啊！回答的蛮快，回答的蛮快的。因为平常我起来就看到了，没有你说，都被自己笑到了，我这样好帅哦！是不是又帅了一点？真是的。我觉得这答案很棒哎，真的，我觉得真的没错，每早醒来就你自己就觉得很帅，所以你喜欢人家说你会演戏。其实我觉得这个题目任何人都会回答演戏，好不好？对，有人回答希望人家说自己很，你知道我意思吗？是。作为一个表演工作的人，我不希望人家说我会演戏，我希望人家说很帅。这个题目真的是送分题，好。一样也是送分题。导演，你希望人家说很喜欢你的作品，还是你很帅？哦，我会想回答比较浮夸的那一个，还是喜欢作品比较重要一点吧。我挣扎过，我刚刚在想，我在挣扎。你刚刚考虑了一下，对，考虑一下。我觉得我应该先问导演，因为海哥，我先问导演，可能他不会先，你就不会先听到他的答案，你知道我意思吗？不会影响你的回答。所以发现我刚刚原本想要讲很帅，你知道吗？然后刚哥就想说喜欢作品的。对，我觉得我刚刚如果先问导演就会先问他很帅。我觉得你刚好被范哥影响，我觉得你作弊。你刚明明就一下这样很帅，真的回去了，你知道吗？而且他挣扎了一下，他真的有，他挣扎了。对啊，哦，作品好。不会，我觉得大家都真的是很幽默。好，再来，我想问一下范哥，你最想挑战的角色？这题目很老派，可是很重要。哦，我就讲到，就最想挑战角色的大反派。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看起来很善良。哦，对。制作人这时候没声音，你知道吗？有，他有，他说就是一定有原因。对，然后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就很少尝试这方面的角色，大反派这种角色。哎，说真的哦，就是我不会演戏，我觉得演戏是一件很专业跟很困难的事情。然后如果今天我有机会演戏或成为演员，确定不会啦，好，我只说如果我也会想演反派，因为我想要在里面尽情的成为一个坏人，满足一下真实你在真实社会对啊不能去做的一些，对，你在真实社会有什么机会去当坏人？但坏人的类型有分很多种，对不对？看你想演哪一种，狂骂、狂打。对啊，你看你可以合情合理的骂一些平常不敢说出来的话，是不是？或者是做一些夸张的表情，对，或者耍狠，对不对？会把那个人给怎么样？就是满足一下自己正常生命当中不会发生的事情。我们俩下次到底在平常生活有多压抑？一直想要拿那个拖鞋摸人家脸这样子。你这个拖鞋摸脸，你这个画面都已经想过，你到底是多想啊？很想。等一下，我觉得你那是周星驰的摸脸啊，那样。你看，我跟你讲，每次导演都会讲出那种东西，像《苍蝇歌手》让他很感动，他都会讲出这种桥段呢，你知道吗？什么拖鞋摸脸的这种桥段。那我们下次应该再合作。对，可以。我觉得我们弄一个喜剧。我觉得我们来弄一个喜剧，就是专门弄什么拖鞋磨脸的这一种，要不要？喜剧当中的大反派可以？对，也可以啊。为什么不可以？我们为什么一定要这么温馨跟温情？好，来想一下剧本。好，来继续哦。这个一样是范哥的题目哈。因为我想延续这样。好，刚刚是反派的角色，那你会想要挑战这几年非常流行的 BL 嘛？就男的戏，就是男的恋爱，是不是？对 ，Boys Love。你知道现在这几年超流行，只要一昂档 BL 剧都会是收视率第一。我知道。对，我挣扎了一下，还在挣扎。先不要了。先不要，他口味太重了。先不要。我怕一世成主顾，这样，对不起。很多人马上就变成 BL 剧男一，对，突然爱上了，对，真的。可是范哥，我觉得你可以尝试
我觉得应该会蛮有挑战性，而且对，这是确实是有挑战。我刚刚挣扎的点也是，它其实是对我来讲是有挑战性，对啊，他很所以挑战又会想要，但是又有一些抗拒，可是又有挑战，就这样。好，我觉得我再考虑一下好了啦。好，可以。明年再跟你说。那我觉得范哥是嘴巴说不要，身体到时候会挺诚实的。他说，这导演说的，这导演说的。好哦，好，换导演。导演，你以为你的会很轻松吗？导演，你会想要拍什么样类型的电视电影接下一部？我们刚刚虽然有提到喜剧，可是你要认真回答。这是什么题目？认真回答。那我们下一步就 BL 加喜剧。拖鞋抹脸为海报的那个。然后呢？然后我们的海报男一是就是大叔，对不对？那 Boys Love 大叔。然后那个脖子就不是在侧面，是从后面这样环腰。你真的好好聊天，巴西导演，你好好聊天。还是歪的啦，太歪了，没有。但讲到是喜剧，讲是喜剧，对不对？喜剧他会想演喜剧吗？想啊。应该有大反派嘛？喜剧你也会想演？会想。其实我们在片场，除了认真拍戏之外，哈拉的过程也是蛮精彩，所以我觉得彼此应该都有这个喜剧的血意在身上。我们是闹剧的血意比较多，都也算喜剧魂，对，喜剧魂。哦，我觉得可以好好来想一下喜剧，对吧？哈，虽然说，因为我也觉得导演是喜剧导演，他需要被解放。没有，导演都拍很难。我记得，我对导演印象很深刻的上一部长剧，导演记得已读不回，你该不会你记得哈？我记得。是一部很严肃的戏，你记得剧情吗？我记得。你要不要跟范哥讲一下3句话讲一下剧情？他简单就是来讲说一个妈妈如何撑起全家，就是妈妈扮演的那个角色，大家都不谅解她，但她这是唯一的方法去弄出全家。对，然后里面有青少年的角色，对吗？然后青少年那时候在学校，因为华人的升学压力很大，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很沉重的片，这样。对。然后是不是最后还有一些什么自杀还是什么？对，那妈妈都受不了就跳下去。你看这很沉重，对不对？然后我后来跟他合作这个长片也是妥瑞，然后一个心里有空缺的，然后但是他一直说，我想拍喜剧，然后都拿去这个偏轻松，啊，相对那个稍微轻松一点。对，好的，如果说跟这部戏一样，要开着这个5台车进行公路旅行，可以指定带一个人，范哥想带谁？一个人。没关系，你可以。我们虽然说有话快说，我可以跟你想5分钟。我会带一个司机吗？要自己开。我觉得这个答案很棒这个答案很棒。对，都是巡回了，对，可以带个司驾。机。对，轻松一点。对，我可以，你看，我可以在看风景的时候喝啤酒啊，对不对？唱歌啊，哇，好浪漫。解放我的双手，对不对？我就不用。就认真的开车，有人帮我开。这答案蛮好的。好，那我想问一下导演，如果你也一样，就是你可以有一个5台车，跟范哥一样公路旅行，可以指定带一个人，要带谁？我带范哥去好了，让晚上可以听歌。你我带了，弹一下吧，这样子。你们这个，就你开一段，我开一段就对了。然后最近刚写 BL 的那个故事大纲，你帮我看一下。好，你看我们到这边就是要跟大家讲4月27周6的晚上9点，因为我刚刚讲客家话，拜六我们他9点就是。也算是宇宙大首播了哈，就是大家还是要记得关注一下这样。然后节目最后1-2分钟，问一下范哥最后一个问题，就在这戏里面，除了客语啊、唱歌，有没有什么你印象最深刻？记得好像是有一个什么开车开到一个什么地方之类的。对，就是有一场戏呢，就只有我跟摄影师在车上。那你也知道，摄影师我跟他沟通会有障碍嘛。然后我们就这样子，他拍我的侧面在开车。就开着，然后，车上是有对讲机，但是我想，为什么对讲机一直不说话？到底这一颗镜头要拍这一条，对，你是要一条30分钟的开车画面是不是？好，就开，那越想越不对，还是靠边停，然后后来才靠这个手机联系。他说，其实他们很早就已经喊卡了，他不知道为什么我们一直往前，可能收讯不好。然后就暂时联系不上，然后我又不知道卡了，我又不能停下来，实在是开到一个，我就觉得太恐怖了，所以
马上路边停车，才发现原来我们已经失去他们了。我们就跟摄影师就逃出了这个剧组。那一天早上算是蛮愉快的。我都可以想象巴西的脸，想说，他们不知道去哪里，我们就那个校风你知道吗？那个路一条而已哦，然后他们在前面演嘛，然后我们想说，刚范哥是讲他在开车，然后摄影师在上面嘛。我们的车顶还有一个大柱在那边跟焦的，被绑在那个车顶上。然后我们从那个背景就看到好多人，然后一直喊卡了，然后那台车就越来越远。我觉得听完导演讲，最慌张是车顶那个人。对，我一直以为那个不能说，你知道吗？他们绑的，就是绑的，很危险。好，我觉得今天真的费聪港强范哥跟导演来到这边哈，我觉得苍蝇歌手希望可以带给大家不一样的范歌，也带给大家不一样的电影的一个想象，或是在台湾不一样的题材。谢谢范哥来到这边，好吧，谢谢导演，然后我们赶快来酝酿我们下一部喜剧的喜剧，然后拖鞋魔力那种，好不好？别喽，可以，谢谢感谢所有感兴趣朋友记得收看，然后听下来咧，听应该线上咧做认同咧。好看福喜类咧节目嘅乡亲朋友，我記得去到呢個免數咧傾站哦，還有填入客家電視嘅 YouTube 頻道，也記得留兩個影片分享出去哦。